大家好，我是新月。今天用4个正经的笨鸡蛋来给大家分享一个比炒的。黄芝麻，鸡蛋不要再炒着吃或者是炖着吃了，可以来尝试一下懒人卧蛋的做法。方法简单，老人和孩子都喜欢吃，而且不用任何的技巧，就算你是新手也不会失败。这样做呢，比炒着吃简单，比水煮的好吃太多了。如果你也喜欢，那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无论是在家里吃还是在门口吃，都是非常的好吃。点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家常美食视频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哦，辛苦一下。我是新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